各位观众朋友午安，欢迎收看这节1300整点新闻，我是林荣。新闻开始呢，先来关心连日来的间歇性大雨造成许多地方传出灾情。那今天凌晨2点多，新北市新店永平街突然有巨石从山坡滑落，附近的居民在熟睡中听到了巨大声响，出门查看，那幸好巨石呢是被社区大楼的挡土墙给挡下来，无人伤亡。而新北市多处达到豪雨等级，石碇地区积水成灾，更有多处路段土石坍方，影响交通。平林区呢，则是因为地处低洼，泥水是不停的冲进民宅内，警消担心居民安危，紧急撤离20多名住户。好，同样下起大雨的还有基隆，昨天下午瞬间变成水乡泽国，水沟盖呢不停的冒出水，还有机车骑士连人带车的跌坐在水里，场面是相当的惊险。而台铁瑞芳站的猴童区间呢，也因为瞬间豪雨轨道积水而一度停摆。好，持续来关心今天的政坛焦点。新北市长朱立伦今天终于宣布争取连任，一大早他就在脸书公布消息，也亲自召开记者会对外说明。他受访时也做出承诺，表示呢，如果顺利连任，一定会做满4年，强调不会成为落跑市长。好，新北市长朱立伦宣布争取连任，也连带影响泛绿新北市长整合民调。原本尤锡坤与林智嘉采用互比式民调，但随着朱立伦竞选连任，将改采与朱立伦相比的对比式民调。而对于朱立伦呢，终于表态，林智嘉虽然说朱立伦还是会选2016，至于尤锡坤则说，因为马英九跟金溥聪头脑清楚，逼朱立伦参选，那就是因为知道尤锡坤并没有外界想的这么弱。带您关心立法院的最新情况，原本预计这周要审查监察院人事权，不过民进党在上周五出招提出复议案，那原本上午要进行表决处理，就怕蓝营以人多取胜是否决案子，早上霸占主席台，悲歌一时。带你看到巴西世足赛最新赛况， A 组小组赛今天进行最后2场比赛，巴西和墨西哥为了争夺小组第一，两队是火力全开，分别是以4-1以及3-1大胜对手。巴西将在16强淘汰赛呢遇到智利，而墨西哥则是面对荷兰。而球星内马尔上半场是攻下了2球，累积小组赛踢进4球，是目前世界杯的进球王。国际消息来关心，绯闻不断的法国总统欧朗德又传出有新任女友。根据法国周刊报道，已婚的现任电视体育女主播安内塔或要担任政府顾问，并负责主办欧洲杯足球赛，那就是因为她和欧朗德有暧昧之情。不过安内塔呢已经否认这项说法，并表示自己忠于家庭。广告后带您关心，高雄凤山地区的光复路和华西街口日前出现色狼对一名国二女生伸出狼爪抓扯裤子，幸好当时女学生的家人就在附近，赶紧冲去救人。家里有个无姓国中生，家境清寒，这几天要缴给学校的费用总共2900元却不见了。这些钱呢是担心爸爸辛苦赚来的，他小心翼翼地放在书包的夹层，不过还是被偷了，让他相当自责。更多的新闻内容先休息一下，稍后带您了解。欢迎回到新闻现场。国宝翠玉白菜赴日展览呢可说是历经风波，那还好最后是顺利开展了。而今天是展览的第一天，现场的民众是大排长龙，院长特地招待3.1受灾的高中生参观，那大家都说亲眼目睹翠玉白菜真的是好兴奋。火线聚焦来关心，新北市永和晚间发生了一起车祸，一辆百万名车的车主酒驾沿路撞倒了停在路边的3辆机车，在逆向撞上了对向汽车，那惊险的过程全都被录下来。而这名酒驾驾驶呢来头不小，是永和前市代会主席郭文章。4年前他曾目睹了连胜文枪击案，再加上他熟悉地方派系也成了关键证人，只是如今他酒驾酿祸，紧急送医，酒醒之后呢得被依公共危险罪嫌送。接下来看到龙潭乡日前发生一个月大的婴儿被弃婴案件，那检方侦办调阅监视器画面呢，发现有2名可疑女性，在扩大调阅监视器的范围呢，也只能查到模糊的身影，也看不清楚车牌，案情是陷入焦灼，所以警方是再度出面喊话，希望小婴儿的亲生父母亲能够主动出面投案。另外昨天新竹发生水泥槽车爆炸意外，一台水泥车要开进工厂要卸货时呢，没想到车槽的密闭封盖没有盖好，突然就爆炸，工厂内瞬间烟雾弥漫，让人看了触目惊心。
高雄凤山地区的民众可要特别注意了。20号晚间，在光复路和华西街口出现色狼，对一名刚从补习班下课走回家的国二女学生呢，伸出狼爪拉扯裤子。幸好当时女学生的家人就在门口等她，是赶紧的冲上前去，否则后果不堪设想。而警方也将根据监视器来追人。另外来看到基隆有一名妇人呢，过马路时没有走在斑马线上，而是直接的穿越马路。更危险的是，走到一半竟然还停下脚步低头看手机，结果一辆闪避不及的计程车是将他撞飞了3公尺，导致妇人双腿骨折。接下来关心12年国教首次上路，第一次免试入学，昨天刚报到完毕，不少的考生呢不等二免分发，也对免试入学的计分方式和标准没有信心，干脆放弃。为了拼上理想高中，重心是放在7月的特色招生。今天有家长自办特色招生模拟考，光是台北市就有6000多人参加。而国中会考第一次免试入学，23号报到，基北区高中总报到率为68.71%，基隆区75.74%，新北市也有73.82%，台北市最低呢仅有63.4%。报到后，学生最晚在25号中午前可放弃，详细的缺额教育部在30号统一公布。基北区基隆女中及高中报到率有7到8成，台北市高中前三志愿除了北一女和建中的报到率几乎是100%之外，师大附中和中山女中都仅有8.5%的报到率，成功高中也只有6.2%的学生，松山、景美、政大附中仅剩50%，而一般社区高中万方、华江报到率算高，有将近80%。至于学生是否还会再放弃，全国的详细缺额30号再统一公布。好，12年国教上路，私立学校抢学生抢得凶。在花莲有学生已经找了毕业证书了，却临时反悔要改念另一所学校。学生由自称是家长的人陪着去取回毕业证书，却被识破呢陪同的不是家长，而是另外一所学校的老师假冒的。地方消息来关心，嘉义有个吴姓国中生家境清寒，不过这几天呢，要缴给学校的2000元课业辅导费和900元的生活费却不见了。这些钱原本是单亲爸爸辛苦赚来的，原本他还小心翼翼的在书包夹层里割个小洞把钱藏起来，不过钱还是消失不见了，让这名国中生很自责也很难过。体坛消息来关心，台湾女将谢淑薇今天在温布顿网球比赛女单首轮遭到捷克选手以6-3直落而击败，无缘晋级第二轮比赛。虽然很可惜，但令人担心的是，现在竟然经传盖达组织点名将针对温布顿发动炸弹攻击，消息一出呢，让大会如临大敌。警察开单领奖金，曾饱受批评。交通部前年决定交通财罚奖励金全数暂停，不过今年7月呢，这笔奖金就会重新发放。台北市府今年编列了1.3亿作为道路安全奖励金，那警察一个月最高可以领到4000块的奖励金。不少民众认为警察开单赚奖金真是不公平。新北市一名李姓男子日前将车子停放在收费停车场，那隔天请朋友骑机车进停车场，事后再拿对方进场的代币缴费，但是因为呢停车前30分钟是免费的，所以他根本不用付钱就离开，而朋友则是骑车从栅栏的缝隙离场。李姓男子用这样的手法规避了490元的停车费，停车场业者发现气得报案，男子涉嫌诈欺罪遭到法办。真美连锁速食店卖的米汉堡一个要价70元，那小朋友最爱的炸鸡块6个就要75元。不过在大卖场里也买得到，而且呢价钱只要速食店的一半，是网络上不少人大推去美式卖场呢必败的明星商品。只是大卖场卖的与知名连锁速食店卖的有差别吗？带您一起去试吃看看。美式卖场大多以大分量的商品为主，不过有民众逛卖场呢，发现什么样的商品都有，尤其是超大的溜滑梯组，光是长呢就逼近8公尺。看来家里如果没有户外庭院呢，想买回家也没地方摆。还有什么奇怪的商品呢？就连双人独木舟也有卖。广告后带您看到，前天在演唱会后瘫软送医的孙燕姿，休息一整天后在网络上报平安，说自己复活了。不过她在演唱会上苦撑着演唱，歌迷看了实在好心疼。先休息一下，更多的新闻内容稍后回来。
欢迎回到新闻现场，艺人萧敬腾之前接下一家手机代言广告，没想到这款手机频频出包，有使用者发现呢，只要下载最新版本的脸书 App 后呢，手机就一直无法登入，打不开页面，而且问题持续了至今3天了，还没解决。结果官方公告要用户重新再回旧版本的脸书 App， 或者呢是亲自到维修中心一趟，让用户是纷纷上官网开骂。穿戴式产品越来越多，但是为了吸引买家下单，可得推陈出新。科技大厂人保就和长庚大学合作推出智慧衣，不管是心跳、呼吸，或是体质是碱性还是酸性，就连身体的姿势稍微倾斜也能够侦测得出来。这让一向有铁嘴之称的人保总经理陈瑞聪发豪语，说明年将问世的这4款智慧衣呢，至少会抢下50%以上市场大饼。好，来关心今天台股收盘的最新情形。台股今天涨了17.85点，加权股价指数收在9246.20点，涨幅0.19%。以上是台股收盘的最新数据，提供给您。娱乐消息来看到，前天在演唱会后瘫软送医的孙燕姿，休息一整天后在网络上报平安，说自己复活了，还说期待过几天回新加坡抱 baby。 那虽然身体恢复健康，不过她在演唱会上呢苦撑着演唱的画面曝光了，只见孙燕姿飙高音后还得重重的喘口大气，甚至呢走路时还得扶着墙壁，让歌迷看了是好心疼。今年金曲奖最佳年度歌曲争议多多，原本有6首作品入围，但张震岳的《抱着你》并非新歌，最后是被取消资格。而其他5首歌呢，风格大不相同，唯一的共同点，他们皆是演唱者的自创作品，各有死忠的粉丝支持。那其中谢金燕的《姐姐跳针》、《叫我姐姐》等流行语呢，传唱度十足。谢金燕更预告，如果得奖，将把姐姐改成奶奶。看来要如何比较，可让评审团大伤脑筋。加拿大小天王小贾斯汀12岁的时候在网络上传影片，慢慢走红，现在成了全球知名巨星。来看看是不是出现接班人了呢？在加拿大出现了一位音乐神童，他才6岁，5岁的时候就自拍 MV， 还会作词作曲，自弹自唱，现在在网络上也累积了超高人气。那么以上就是这节的华语整点新闻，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感谢你的收看，我是林荣，我们明天再会。